我们来看这个，它 S 减一分之一哈。那同学要注意，就是它这个基本区间它是从零积到四哈，但是呢，大 S 是一的时候啊，这个函数呢没有值啊，所以它在这边是 discontinuous at x equal one 哈。那我们把表现出来的话，就是呢，大 S 趋向于一的时候啊，那么这个 x 减一分之一哈，这个函数啊，这个 function 呢，它的这个极限值呢是无限大哈，也就是说呢，这个 function 啊 is discontinuous 啊 at x equal to one 哈。那所以呢，我们从零到四做积分呢，你必须要执行一个广义积分哈，啊，你必须要执行一个广义积分。那这个广义积分呢，就是呢，现在这里是零哈，这边是一，啊，这边是四哈，啊，这里是四。那我们必须要把这个广义积分呢拆成两段哈，就是从零积到一哈，我从零积到一，然后再加上呢，从一呢积到四哈，好，从一积到四。啊，也就是从这里呢积分到一哈，积分到一，然后你再从一呢积分到四哈。好，那么因为呢它是 discontinuous at one 哈，所以呢从零到一这边呢，我们又必须呢下去呢找一个 t 来取代这个一哈，找一个 t 来取代这个一。好，我们就假设 t 在这里好了哈。那么 t 取代一之后哈，你从零积分到 t， 好，从这个零积分到 t。接下来呢，再把 t 呢推到一哈，再把 t 推到一，啊，从一的左方推到一哈，那这个，所以前面这个 improper integral 呢就改成像这种形态哈。那第二个 improper integral 呢怎么改呢？就是呢，我们用一个 s 来取代这个一哈，我们从 s 呢积分到四哈，好，从 s 积分到四，那这个 s 呢？它的位置呢在这里哈，这里是 S 哈，然后呢你从这个 S 哈积分到四哈，接下来你再把这个 S 呢推到一哈，好，再把这个 S 推到一，所以这边呢它就变成了 S 趋向于一哈，那因为是从一的右方向一接近哦，所以这是 plus 哈，这右极限哈，这右极限。好，那接下来呢零到 t 这是封闭的区间哈，可以做定积分。那因此呢，我们就来做这个定积分。那这个 S 减一分之一积分以后呢 ，natural log S 减一哈，那上下限呢是零到 t， 再加上呢这个 limit 啊 ，S 趋向于一 plus 哈，那这边积分以后也是变成 natural log S 减一哈，那这里呢是四到 S 哈。好，那么这个积分做到这里来哈，我们就先来看一下前面这里哈，前面这个积分哦。limit t 趋向于 e plus 啊 ，e minus 啊，这个 natural log x 减一，那这个零到 t 哈，那么我们就把这个上限代入减下限哈，上限你给它带下去的话，这是 t minus one 哈，减掉呢下限带下去呢，变成负一哈，哦，这上限代入减掉下限，那这里呢是零，这边呢整个是零哈，那么这里呢，当 t 趋向于 e minus 的时候啊，这个 ln x 啊，它会趋向于负无限大哈 ，as x 呢趋向于零 minus 哈，零 minus， 那所以呢，其实它的图形啊长得像这样子啊，这是对数哈。啊，这个 y 等于 lnx 哈，它的图形哈，它的图形。那当你的这个 x 啊向零走的时候啊，零这条就是 x 等于零哈，啊，这条就是 x 等于零。那它这边呢是趋向于负无限大的哈，啊，这边是趋向于负无限大。那所以呢 ，t 趋向于一哈 ，t 趋向于一 minus， 那一减一变零哈，所以 ln 呢你给它挂绝对值以后啊，这个是趋向于呢负无限大的哈。负无限大，然后再减后面的零，还是负无限大哈，所以呢，这个是 diverge 的哈，啊，这是 diverge， 那意思就是什么呢？前面这个广义积分哈，它是 diverge 的哈，也就是它是发散的哈，它是发散的。